我听我。都来这边，他搞什么？开始，大招教一下。大招。躲雷。哎！我他妈游戏闪退了！我操！没了。我去开门吗？又掉了一个。等会儿，看看可能有人开。我想我们不去开，让他们开，我们直接三个罗是抢甲去。抢甲！哇！哎呀，这个啥也没抢到，怎么还能丢东西啊？不要丢东西！我们该造假的。拿罐子造东西。二零啊，有人选错了。哎，他开枪了！哎，他追着我打，救命！谁追你打？我来。谁不懂事了？谁？我看看啊。希尔。不是这里，这里没人打，这里前面。我去拿。改都给收完。升甲吧，至少得我们再升一波甲。我们得再升一波甲，每个人指甲才行。然后呢？我们把这两个复活点用完，那个圈差不多刷完了。咱们圈刷完开始打嘛，然后我们拿隔板，都有复活台，我看他们找隔板，我们扫个圈，一会儿我们先到这边再扫个圈，先去发射场造东西，造完去穹顶造完差不多时间到了，然后再扫个圈，看四圈往哪刷，我们直接四圈踩着打圈圈。好的，时间没到呢，这风比较大，疯了吧？升甲过来，升甲。你钱多吗？85，我也是。我造完了，我直接去了。我等会就，我直接去穹顶那边。造完以后，我再找个点，咱们守着。好紧张，时间快到了，快造，你们可能慢了很多，我跟你说，你们可能慢了很多。来了，我在赶，我在靠。
得清一边出来，造完之后，哎，你不造吗？算了算了，三十秒，别造了，他那边我们找个点，就这打毒边吧，反正四圈也知道怎么刷，就控这一块啊，控这一块啊，控这一块。 然后打坡下的，圈内的不要管，我们就看圈边的。行行，我用个大电。卡利斯给你输，到时候自己吃，隔墙需要你。OK，来个小店，有小店吗？没人，还行没人。小店我就两组，你一个小店没有吗？这边没。我一个了。 后面有人，后面有人，后面有人，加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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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操！他可以拉我，好像，看一下，看一下，卡利斯。 人呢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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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人在哪？右手边，右手边，左边，右边有一个。有药吗？医疗包吗？有，掉了。我们得给他干了，我们得给他干了。我们这边弱车，一定要给他干了。一个破甲，一个破甲。 接打，残血，接打，接打，接给他冲了，接给他冲了。好的。到最后一个，最后一个，往圈里爬，倒地，往圈里爬。那我拿。 在哪？我舔包，我舔包。没人贴吧，没人贴吧，我打血了。有人。打着我了。给他干了，给他干了，给他干了。 过来，直接干，直接干，直接干，这打一滴，就扑了，赶紧扑了。他有透，你，他有透的。我直接打，你打个状态，死了，牛逼。 墙后面有个墙。
妈，得换冲锋枪，咱们得换冲锋枪，不要换步枪，有冲锋枪就拿冲锋枪，全带冲锋枪。哎，我大电很多，要不要？来，我丢了，直接拿，直接拿，有多少打多少，你们全打大电。 看圈啊，我看圈，得把上面打了，可能我们得把上面打了。我们来来，我们把上面打了。我大招快好了，打了，我被打残了，我被打残了。 最后一个，最后一个，最后一个，打一百，打一百，他往那跑了，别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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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隔壁还有人，卡蒂斯大多久？这人这。 点雷，让我们扔过来给他打了。就输，把大搞出来，你们都得把大搞出来。你要打不接枪？要大了跟我说。 好，还有什么？在这个墙后面。对对对，我们卡他出口。是个直角。我们先架他。我怕过来。 打小电，一滴一滴，又雷了。来截铺，最后一个，截铺跟我。来了，我在你后面。破甲。 上强度，恭喜 DF 获得冠军。